土耳其这是爆种了吗？短短五个月的时间就先后推出了七款机型，其中 TFX 的成功首飞让其成为全球第五个能够独立研制五代机的国家，而 T929 武装直升机的首飞则让土耳其成为继美俄之后第三个能够自行研制重型武直的国家。土耳其航空为什么突然变得这么厉害？四月底的时候，土耳其发布了一段新视频，视频内容显示其自主研制的 T929 重型武装直升机开始发动机测试，这也是外界第一次详细了解这款直升机研制状态。如果不出意外，前三架样机将于2025年顺利交付土耳其陆军使用，后续还会有舰载版本，也将配备给阿纳多罗号无人机航母使用。土耳其的这款重型武直是在 ATAK-2 专案下的新机型，其采用单旋翼带尾桨布局，主旋翼为五叶片结构，尾翼位于机身左侧为四叶片结构。和阿帕奇等重型武直相比，没有使用 X 型桨叶，所以未来在噪音控制方面可能会弱一些。而左右两侧双发布局的设计也可以让 T929 在战时保持良好的机动性，即使一侧发动机被击中，也可以避免飞机失控。它的座舱采用串列式布局，所以飞行员视野相当开阔，彩色大屏看起来充满了未来科技，而粗壮的起落架也可以让它应对较为猛烈的降落动作。而据资料显示， T929 重型武直所运用的绝大部分技术都是土耳其自己研制的，它的驾驶舱可防御12.7毫米口径弹药，其短翼能携带1200公斤武器，具有6个武器外挂点，标配一门30毫米机炮，主要挂在土耳其自研的 UMTAS 和 LUMTAS 远程反坦克导弹，以及 Sirius 的70毫米制导火箭弹，相关电子设备配套齐全，包括模块化架构和目标探测雷达。飞行员可以利用头盔进行瞄准，可以说性能上追求极致，至少宣传中已经达到世界一流。可让火力军好奇的是， T929 重型武直的研制从2019年开始，至今不过才4年，土耳其凭什么能这么快研制成功？要知道，重型武装直升机即使是对航空大国来说也是一个很难完成的挑战。那句话怎么说的？能造核武都不一定能造重型武直。土耳其之所以能快速研制成功，首先是因为土耳其的航空起步虽然不算太早，但还是有一定军工基础的，如曾引入美国的 F-16 战机，且已完成本地化的生产，具有一定的技术成果。而在武装直升机方面， T929 是土耳其研发的第二款武装直升机，虽然战斗力更强，但如果没有其现役的 T129 武装直升机做基础，恐怕也不会这么快完成研制。土耳其现役 T129 武装直升机是基于意大利 A129 猫鼬改进而来，属于7吨级中型直升机，采用美制 CTS-804A 涡轴发动机，单台功率达到1014千瓦，最大起飞重量5吨，理论上可以挂弹超过2吨。而且 T129 还根据炎热干旱的气候特征以及高原地形专门进行了很多改进，相当适合山地作战环境作战。其次， T929 能4年研制成功，离不开乌克兰的技术支持。 T929 全重 11.5 吨，其中包括 1.5 的武器挂载与 AH64 起飞重量 10.4 吨，米24起飞重量 11.5 吨，卡52起飞重量 11.9 吨，属于同一级别。虽成功晋级全球第四款重型武装直升机，但它所使用的 TV3117 系发动机却来自乌克兰，可以说是乌克兰加快了 T929 的研制。 T929 最大飞行速度为315千米每小时，升限约6100米，为了达到这样的升限， T929 必须选择一款2500马力的发动机。然而当初土耳其因坚持要购买 S-400 防空导弹得罪了美国，导致能够满足要求的 LHTEC T800 发动机一直受到出口限制，以至于将其当作发动的 T129 武装直升机出口菲律宾和巴基斯坦，还需获得美国的批准。当初巴基斯坦的订单就是因此泡了汤，所以为了不让 T929 重蹈覆辙，土耳其特意选了一款不受制裁的发动机，于是便在2021年6月， TAI 公司和乌克兰马达西奇公司签署协议，订购了 TV3117VMA SBM1V01T 涡轴发动机，第一批将购买14架，用于7架 T929 原型机。
不过由于俄乌冲突的爆发，原定于2022年9月交付的前两台发动机直到2023年1月底才交付给 TUSAS 设施用于组装原型机。然而才到了4月底，我们看到的测试视频，尽管乌克兰生产的涡轴发动机在性能、可靠性和经济性等方面比不上西方同类产品，但却能够满足土耳其的需要。乌克兰 TV-3117 系列涡轴发动机被广泛装备在各型苏式直升机中，如米8-17、米24、卡50等等，是当今世界涡轴发动机家族中名副其实的名门望族。而 T929 安装的便是最新型号，其最大功率已达2000到2500马力，配备全权限数字式发动机控制系统，比美军 AH64E 配备的 T700GE701D 发动机额定功率的2000马力还要大。当然 AH64E 相对更加可靠和经济。那么土耳其是怎么获得乌克兰信任，得到相关技术支持的呢？土耳其能获得乌克兰的信任，拿到乌克兰的涡轴发动机，主要是在军援方面干了几件大事。首先是对乌克兰出售 TBR 无人机、 TRLG-230 火箭炮等装备，帮助乌军对俄军的后勤补给线、装甲车辆、将军和士兵等造成了严重的损失，这才有了让双方达成更紧密合作关系的基础。如其中无偿军援的土耳其版的海马斯火箭炮 TRLG-230，据开源信息机构 Oryx 的资料显示，土耳其在去年夏天向乌克兰提供了首批12辆 TRLG-230 火箭炮，当时一同交付的还有200辆刺猬防地雷反伏击车、电子战设备迫击炮，以及包括10万发155毫米炮弹在内的大量弹药，一直处于保密状态，直到去年11月份才被外界获悉。乌军凭借该款火炮多次沉重打击了俄军阵地，但听说俄军在遭遇 TRLG-230 火箭炮打击后，即便获得了其发射的精确制导火箭弹残骸，也不敢向土耳其要说法，采取不承认的方式进行了冷处理。而 TRLG-230 虽然号称土耳其版的海马斯，但它其实与 M142 还是有很大区别的。如 TRLG-230 发射的是精确制导火箭弹，只能携带重42公斤的高爆杀伤战斗部，而 M142 发射的火箭弹，其战斗部不管是高爆杀伤战斗部还是半穿甲战斗部，重量都有90公斤，这威力上就相差很多。而在精准度上 ，TRLG-230 也比 M142 要稍差一些。据土耳其公布的信息显示 ，TRLG-230 发射的精确制导火箭弹采用了如 GPS 惯性制导，再在末端采用激光半主动制导，进一步提升打击精度，才能使末端打击精度在10米以内。而 M142 则要优秀得多。当初乌军在用 M142 轰炸安东诺夫大桥时，所使用的 M30、M31 系列精确制导火箭弹，仅仅只采用了 GPS 加惯性制导的方式，就能将末端打击的精准度媲美了 TRLG-230 的激光制导弹药。不过，即便 TRLG-230 比不上 M142，但它依旧是乌军手中对抗俄军强有力的武器，弥补了 M142 和 M270 火箭炮弹药不足的问题。而俄罗斯对土耳其的态度很宽容，欧洲国家援助乌克兰时，俄罗斯就搞发布会进行指责，偏偏土耳其进行援助，俄罗斯就选择冷处理，体现了俄罗斯政府在外交方面看人下菜的特色。俄军已经虚弱到不得不以这样的方式来维护俄土之间的友谊了。要知道，土耳其在叙利亚、纳卡战争、乌克兰等问题上可是屡屡与俄罗斯作对，就这也没见克宫里面放狠话，连叫嚣最厉害的梅德韦杰夫都自觉保持沉默。因为现在的土耳其实力够强，又是北约成员国，把控黑海出海口，俄罗斯与之交恶的话，其黑海舰队大概率会覆灭。第二件大事是土耳其保护了乌克兰黑海粮食的运输通道。2022年7月22日，俄罗斯、土耳其、乌克兰和联合国代表在伊斯坦布尔签署关于解除俄罗斯食品出口限制和俄罗斯协助乌克兰粮食出口的多边协议。俄军企图通过封锁乌克兰粮食出口来使乌军投降的想法彻底被瓦解。据内容显示，乌克兰的谷物、食品和肥料可以从敖德萨等3个港口经黑海出口，由位于伊斯坦布尔的联合协调中心负责协调航运。协议于2022年11月18日到期，但在没有任何一方反对情况下，自动延长120天至2023年3月18日。
今年的3月13日，俄罗斯外长维尔西宁表示，俄罗斯不反对该协议在3月18日到期后再次延长，但仅同意延长60天。知道俄罗斯为什么会妥协吗？没错，就是因为土耳其。粮食出口关乎着土耳其的切身利益，不惜派出军舰进行护航，就是向俄罗斯表达自身的态度。以前俄罗斯强大时，土耳其不敢如此做。每次两国关系出现恶化，土耳其宣布不排除用战争来解决时，俄军总是一副不在乎的模样。你以为你谁啊？但现在呢，普京在各种外交场合被埃尔多安各种放鸽子，迟到也没见普京甩脸走人，还不是一声不吭地忍住了。事实上，从俄黑海舰队被乌克兰打残以后，目前黑海上实力最强的就是土耳其海军，其黑海航道已经被土耳其掌握在手里。而且土耳其是真的猛，美军都不敢打的俄军战机却被土耳其打下来了。2015年11月24日，俄罗斯一架苏24轰炸机执行轰炸叙利亚反政府武装目标任务，当飞机经过土耳其与叙利亚边境时，土耳其一架 F-16 当即向这架苏24发射了一枚 AIM-120C 超视距空空导弹，将毫无准备的俄罗斯战机当场打爆，两名俄军飞行员一死一伤。至于土耳其为何击落俄罗斯战机，那是因为俄军战机多次侵犯了土耳其的领空。虽然轻微侵犯领空的事件在国际扯皮上相当常见，通常都会网开一面，但当时土耳其曾经多次召见了俄罗斯大使，抱怨俄罗斯飞机入侵领空，轰炸土耳其边境附近的叙利亚领土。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也曾宣称，此事后来得到了五角大楼发言人的证实。就在土耳其的 F-16 击落俄罗斯苏24战机之前，土耳其军队曾在5分钟内对俄罗斯飞机发出了10次警告，要求对方离开，但奈何俄军战机依旧我行我素，最后不得已才做出了这样的抉择。所以如果俄罗斯黑海舰队跟土耳其发生摩擦，土耳其绝对会把黑海舰队的军舰给弄沉一艘，到那时俄罗斯就会陷入两难。和土耳其开战的话，兵力不够，不足以多线对战，不打吧又没面子，军心会涣散，所以俄罗斯才会选择妥协，放弃对乌克兰粮食出口的限制，这样还能在国际上挽回一下自己的大国形象。而对土耳其来说，只要拿住黑海控制权，就可以在与俄罗斯博弈中占据主动权，同时也不需要担心俄罗斯断供 T-929 的发动机，因为到那时合作关系就会变成乌克兰依赖土耳其，而不是土耳其依赖乌克兰。最后是在克里米亚问题上，土耳其一直坚定地站在乌克兰一边，支持乌克兰维护自己的领土和主权完整。乌克兰自然感动，投桃报李之下，便向土耳其大肆出口燃气轮机和喷气式发动机，提供了相关的技术支持。而且这些发动机等设备也有被土耳其用于水面战舰、无人机，甚至巡航导弹等项目上。所以乌克兰才成为土耳其最可靠的军工合作伙伴。目前除了战略武器之外，乌克兰拥有的任何先进军工技术都可以与土耳其分享。当然，这些分享会与上述一样，是在土耳其付出相应条件代价的前提下进行的。好了，关于土耳其的突然爆种，大家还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火力君，我们下期再见。